牵水庄超度祭典，是咧纪念1845年，伫咧云林口湖地区，因为做大水死去的先民。透过祭典的种种仪式，会使感受到口湖人对这片土地的感情。死去的人，过去的人，一直拢伫咧。只是咱需要一寡方式去熟悉因，去感受因，毋通放袂记。